宋暖啊，你说说，当时你到底看见了什么？我报告长官，当时我太紧张了，我什么也没看见。很干净了啊，张同学，你就解释一下怎么了啊？我被一只千年老虫咬了。先就这样吧，我们的规则里的确没有说过自杀算犯规，因此惩组红组，名次保留。干什么？高若涵，你给我下来！下来！赵小顺，你把腿收回去！那么嘚瑟干什么呀？行，都给我起立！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不要觉得军训马上结束了，你们就高兴了啊，就一个个嘚瑟了。我们还要搞一次紧急集合。太集合呀！别集合了，还有一个半夜让我跑出来，修理修理。格格，你别生气了嘛。你就在门口，你什么都听见了，你又什么都不说，你为什么袒护那个贱人啊？我没袒护他，我也没听见什么。你也不想张众出手对吧？那你现在单独告诉我，你到底听到什么了？你必须原原本本、一字不漏的说出来。你看，你还是在掩护他。我没袒护他。你知道了之后，肯定会更生气的。可是我现在已经很生气了。好吧，你要这么想啊，张胜都自杀了，他为什么自杀？他不都说了吗？就是因为受不了高温若寒了。他都已经受不了他了，你还生什么气呢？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如果你是一个男的，你觉得是我好呢，还是高温若寒好？啊，格格，你作为闺蜜，你想把我往死里逼吗？你就好像问一个男的，那个你老婆给你妈妈掉水里要救谁，不道理是一样的吗？我又不是男的，你老把我当成男的干嘛呀？哎呀，好了，我错了，我不问你了，行了吧？那你不生气了哈？除非你下次你得帮我，我肯定帮你啊。不生气了哈，不要再为这种不生气。怎么回事啊？同学们，都几点了？你们看看时间啊，赶紧睡了，差不多就收了吧。黄老师，哎，干什么？来，吃东西，吃的。哎，累不累啊？少来这一套！我告诉你，哎呀，黄某人过午不食。哎，吃点嘛，不要跟我们客气。就是想让你小小的给我们透露一下，下一次紧急集合什么时候？有哎阴谋。呦，黄老师，你都不知道，我这心里吧一有事儿，我就睡不好觉。你看我都瘦了。少来！你们这一套我在日本见得多了，那黄某人见过的场面不是你们所能想象的。黄某人这一辈子吃过的盐比你们吃过的大米白面还多。这就叫温柔陷阱，要骗我是不是？让我泄露情报，对不对？你干嘛呢？这大军训的，每天风吹日晒，你贴给谁看呢你？当然是贴给黄老师看的呀。当然给黄老师看的呀。我说，你不会跟男生在搞对象吧？没有。有没有跟男生搞对象的？没有。没有，放心吧，黄老师。我跟你们讲，我这是担心你们，你们知不知道啊？我告诉你，这公司的第一条守则是什么？第一条守则就是禁止办公室恋情，那抓住就开除的啊！实习生也一样，这是有现成例子的。去年也是在这个时间，军训的有一对实习生就有人谈恋爱了。
立马就被我们开除了呀！二话不说，立刻开除，没有什么商量的余地。这么残酷啊！那男的特别过分，但还不只是谈恋爱这一条罪状呢。当时我们也是搞了一个紧急集合，这个紧急集合还有一个抓特务的项目。这个男的太操蛋了呀，他当时就暴露了自己，帮这个女的作弊呀。当时我们老师，他就是说我们下次紧急集合是要抓特务呀！糖衣炮弹，糖衣炮弹！哎呀呀呀！我不能再在这待下去了啊！同学们，我今天来到这儿说的这些话，你们大家睡一个晚上就忘了吧。别，到这为止，谁也不许外传啊！不许外传。哎，王老师，来点吃的。现在我们获得了非常重要的情报。下一次的紧急集合一定不能掉以轻心。搞不好不是今天就是明天，只剩2天了。其实我挺喜欢这次军训的，又是特训，又是打 CS，现在还要抓什么特务，就跟电视剧上那个火凤凰一样，特种兵、霸王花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嘛？就是啊。真幼稚。做了集合，集合了。不是上半页了吧？怎么下半页来了？哎，这是起床，紧急集合，紧急集合。人呢？这太快了，瞬间移魂大法啊！高温若寒呢？这么快啊！哎呦，什么时候你还管他了？啊，算了，衣服别忘拿了。快走吧，干嘛呢？一会儿迟到了，快点，大家。所有人都到齐了吗？报告，我们组的陈化、钟灵都不见了。啊，报告，张胜人间蒸发了。报告，我们组的高温若寒也没在。不错，啊，要表扬你们，总算有了那么一点点进步，啊，总算是具有了一点点集体主义的精神。大家猜的没错，今天就缺这4个人。搞得那么神秘，哎，他们都去哪儿了呀？哦，原来他们4个是特务呀！这钟灵嘴巴也太紧了。今天的紧急集合是带有任务的，任务的名字叫找特务。那4个人就是特务，他们的脖子上带有方巾，目前只知道他们藏在东南方向废弃的村子里。你们务必要找到这4个特务。这个任务主要是培养你们侦查与反侦查能力。记住，你们在动，特务也在动。如果特务全部回营，他们1人加2分；如果你们把特务一网打尽，你们1人加1分。听明白了吗？听吧。明白了。1、2、3、4，干什么呢？啊，都没吃饭呢！赶紧！华总，懒散呢！让他们自由放。啊，快点儿！自由散漫，快！干什么呀？
们，我看这个区域啊，咱们要进行地毯式搜捕了，所以咱们得分波搜捕。你们几个去那边，几个啊那边啊。咱们干哪去啊？别让我一个人在这儿，应该害怕。听我说，咱们两个人在一起，目标太大了，必须得分开。你在这边，我去那边。不行不行，这么荒凉，万一跑出来一个坏人怎么办呀？我们才是坏人啊！哎呀，那万一跑出来野兽怎么办呀？这大白天的哪来野兽啊？你得了吧你啊！啊，张生！这个李三真是的，都不跟我们说一声，就直接定特务是谁了，这不抽个签，太不公平了！哎，小心点，慢点，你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你还想当特务啊你？你跟我们这波人多好，咱多正能量。他们现在没准正在抱头鼠窜呢，咱这人要多好啊！高温若寒也真是走运，想什么来什么，搞不定，到最后张胜真让他拿下了。哎，我想点事儿，省得被人发现。你们几个要认真点啊！这不是游戏，这是任务，知道吧？哎，不行不行，我们4个得分开，不然什么时候能找到他们呀？你们俩先走，宋楠，你跟我走。好，行，走，跟我走。注意啊！小心，小心啊！啊，要不然我们也分开走了，这样几率比较大。行，你前我后20米间隔。好 ，OK， 好，走。你要是困了，你就睡会儿吧啊！我不，万一你跑了怎么办？跑，睡吧。干嘛呀？你是垂死少男吗？哎，干嘛去？干嘛去？周哥哥，我在这儿了！周哥哥，我是特务，把我抓走了。오빠 돌아오셨어. 고마워요. 오빠 너무 보고 싶었어요. 나도.快点啊！你愣着干什么呀？爷跟着。咋了，可可？走，你拉了我一路啊！我要跟你讲一件事情啊。什么事儿啊？我确定张胜他肯定喜欢我。刚开始我还是有点小忐忑的，但是刚刚抓特务的时候，我坚信了这一点。他能够主动向我暴露他的身份，这不是跟黄晓峰说的一模一样的吗？这是恋爱中的人才能做的事儿啊！不会是我自作多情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就是嘛，我就说了，男生怎么会喜欢高温若寒那种穷追猛打的女生呢？肯定怎么的也得像我这样高一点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嘘，走，是人家，捏这儿，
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都起来！怎么回事啊？这点运动量就把你们累着了。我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好消息，马上公司高层会来到这里看望大家，而且还要和大家举行一场友谊篮球赛。都给我精神点啊！到时候好好表现啊！晚上要紧急集合，白天还要打篮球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我们要篮球打我呢。我宣布 ，GM 公司威猛队对实习生菜鸟队友谊篮球赛现在开始，双方运动员入场。他们都吃饱了喝足了，这咱们怎么打呀？对呀，你说这都领导，咱们今天是赢还是不赢啊？赢啊，必须赢！嘀咕什么呢？啊！我跟你们讲啊，我的执法尺度很严的，不许退人，不许犯规。来，比赛正式开始。上篮！要不然拿走。快点，快！快把这儿走！等等，你注意不要犯规啊！这儿！董事长！董事长！没事吧？董事长。哦，赵小川，不要紧啊！你行啊你！董事长今天要是被你捅出3场2短，我今天就开除你。不会，我实习生涯就这么结束了。有可能。快把董事长扶起来！可能打破了。哎呦，快起来！快送医院！先用手机快打120。别打啊！我没事，我装的。现在几比几啊？40比40。啊，刚好打对手。要在我最怕就输了。哎呀，我装下去。是董事长，最后他们犯规了。好。哎呀，我哪里有什么？海豚。三儿，你说这军训都结束了啊，咋就成绩怎么还不宣布？哎，打住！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，赵小川，少那么多废话。今天晚上不能宣布成绩，那要宣布了，那我们多不人道啊！哇，原来这黄老师是为了我们着想的。黄老师真的太好了，黄老师，你就告诉我们有没有被淘汰嘛？你少来！我跟你说，周格格又来那一套糖衣炮弹是吧？我不吃那一套了。就你的成绩啊，就不告诉他。这他肯定都怪你，拿篮球砸董事长。哎，来，我们大家
给黄老师灌酒，把他灌多了，他自然就说了。就是。我是一条疤。销售部我判过谁啊？干了，黄老师干了！再差一口了啊，黄老师，别喘气儿。收费上来，没问题。同学们，在外面我们搞公关呢，是要前辈喝一瓶，你们是要喝2瓶的。黄老师，这是礼仪，晓不晓得？我们是小孩子，是吧？像这样的素质就进不了我们 GM， 那我们 GM 就要赶回学校。放心吧，有我在，我不会被淘汰的。就是有你在，我才甘心呢。你又是自杀，又是暴露位置，我们组里现在已经是倒数第3了，怎么算翻盘的机会都不大。留在 JM 对你来说，真的有这么重要吗？不知道，我现在还不知道自己真正想要的是什么，但在寻找到答案之前，我不会空想，我更愿意一边做事情，一边去寻找那个答案。等我找到那个答案的时候，我可能就会知道 JM 到底对我重不重要。太深刻了，尽量感受一下啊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我不是一个聪明和有天赋的人。我知道人生路艰难，所以我不会放弃每一件事，能坚持一会儿就是一会儿。这叫简单说，还是很深刻啊。行，我就当听懂了。哎，来吧，为了我听不懂的你的那个梦想，干杯！为了你那个并非遥远、脚踏实地就能完成的梦想，干杯！没想到，这个世界上除了赵小川，你是最懂我的人。冲你这句话，我干了。那我也干了。1、2、3，立正！下面宣读军训成绩。第1名，青队。第2名，绿队。第3名是红队。第4名，黄队。第5名是粉队。最后还剩2个队，橙队和紫队。非常遗憾地告诉大家，最后被淘汰的是紫队。宋团长，太好了，不是你，宋团，真的差一点，太好了，没有。小川耶！哎，你不是不想进 GM 吗？你激动啥呀？我险中求胜，我高兴啊！我高兴还不行吗？恭喜啊！副本，恭喜你！董事长，按照您的指示，我们已经开始进行了不动声色的小规模的裁员。当然，我们用的都是例如个人成绩不达标等等诸如此类的说辞。大部分人还是能接受的，已经开始找下家了。当然，也引起了一些人的不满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处理这类问题呢，一定要晓之以理，动之以情，主要是要用情打动他们。是，安置工作呢，我们也在同步进行，但是这次需要裁的人确实太多了，有点照顾不过来。
说句心里话，公司要不是遇到困难，那些老员工我都希望他们留下来。这次就算我对不住他们吧。没事的，大家都能理解的。是吗？对呀。但愿如此吧。但是裁员工作还是要继续啊。好的。这帮没用的老员工啊，我是下定决心不开除。但是呢，还是要讲究方式方法。所以这件事呢，还是让那些实习生出头，让他们去干。明白。那些老油条就算是有冤屈，也只会把责任怪在那些实习生的头上。好。怎么了？过来。不是你最近怎么回事啊？这同事天天反映你迟到早退。几点了？这吃中饭的时间了，你还来干嘛呀？你心里还有上班的概念吗？不是王总，我不要再给我找特殊理由，更不要觉得你是我的陪练就可以搞特殊化。我告诉你啊，再让我发现一次，我走人。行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你下面的任务就是按照名单上的名字，一个一个通知他们不用来上班了。啊！你让我开除他们？对啊。不行不行，我不会开除人。再说了，我也只是个实习生，我干不了这些。就是因为你是实习生，才让你干这些正式员工抹不开面子的活，要不然我招你们这些实习生干嘛的呀？抓紧吧。表姨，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你别绑着我妈。确实没有办法呀。妈，我给你买了你爱吃的黄桥烧饼，我帮你解开，你不闹，好吗？妈，是我不好，我没能力，没钱让你住院，我要实习，不能每天陪着你，你不要怪我。表姨她绑你，你也不要怪她。她每天要照顾你，又要做饭洗尿布，我们已经欠她很多很多。啊，爸爸打电话来。问你的情况，他让我告诉你，家里的地今年收成不错，等我们凑足了钱，就让你住院。妈，你开心吗？不是
喂，你好，我找方翠华。啊，我是风华集团人力部的您。王总，通知几个人了？一个都没通知啊！我什么我啊？这个星期以内必须把名单上的人全部裁掉，但是不要把事情闹大了，要控制影响。哎呀，什么臭牌！催什么催什么？到你家门口了。钱师傅，我终于等到您了。我是风华集团人力部的宁巴拉。挂了。钱师傅，公司派我来跟您谈一下。哎呦呦呦，汪关火了，我汪关火了。哎，钱师傅。哎，你刚才干嘛挂我电话了？你有毛病啊？哎呀，我被人事部的人堵你家门口了，好在我反应快，把他甩了。你认错人了吧？他们也是说说而已啊，年年喊，月月喊，只喊狼来了，又不作数的了。人事部的人我们都认识，可他们厉害，派了一个我不认识的小孩，要不然我早就溜了。那小孩走了吗？应该是走了。走那么快点了呀？我们3个人等在这等得难受死了，3缺1多难受啊！好了，你赶紧上来啊！别催，来了。钱师傅。哎呀，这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姓钱的。钱师傅，公司要壮大发展，必须要换新鲜血液。您放心，公司不会亏待你们这些老员工的。这，我不要听。钱师傅。喂，廖姨。好，我马上回来。钱师傅，我一定会再来找您的。他刚才自己大闹了一场，又昏过去了，我只能给你打电话了。病历放包里了吗？放了。表姨，你在家看着吧。啊，那好，你小心点啊。干什么呀你？等了你半天，哎，来了以后嘛，在我们家瞎转，你转什么呀？你在那转啊？你有病啊？是不是啊？你干嘛啦？我看你们家哪儿还能搁张床呢？东西的，你不怕你老婆打断你的腿啊？嗨，你以为我对你图谋不轨的？我跟你说啊，人事部的人都堵到我家门口了。难不成他们这次来真的？是，照这架势，那可能是凶多吉少啊！我告诉你们呀，上次我们公司裁人，他们也是这样围追堵截，烦死了。王涛，要我说啊，要不这样，以后白天就在我们家打麻将，打到天黑了你再回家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不相信他们干嘛24小时盯着你啊？他们自己不吃不喝了。可以啊，这主意蛮不错的，挺好。可以。光头啊，哎，我问你那个，你说那个，盯你的那女孩子长得什么样子啊？
长得像个男孩，不起眼。那是新来的了，是实习生啊？好像他们叫他什么什么巴什么拉什么。拧巴拉。啊，对，拧巴拉。照片。哎，你怎么晓得了？打牌。啊，我是那个，我听小刘说过一句。什么？刚回来累死了，不想见。哎呦，你好烦呐！哎呦，好啦好啦，那我只爱你一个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行了吧？电话都打了3个小时了。我睡不着啊，我怎么睡呀？我一直都在想你。有些人睡不着，我们想睡觉啊，能不能快点打呀？可可，没事儿，就是我们寝室有个神经病，我不用理他，我们接着聊。没有。这下整个世界清静多了。你有病吧？你有病吧？我告诉你，像你这种素质低下、脚踏2条船的人最讨厌了。你以为你犯病我就怕你啊？哎，你们俩这干嘛呀？怕你呀！都一个宿舍的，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快点松开！你松开！你给我松开！你松开啊！你先松！你先松啊！你先松开！你们这干嘛呀？马上就毕业了，非得这时候挨个处分，高兴啊？一个宿舍的丢不丢人？快点扶起来！喂，陈爱玲，有什么事儿？我约你干嘛呀？你在跟谁生气了？有事儿快说。明天不是周末吗？妈妈想请你们寝室的人到家里面来吃饭。叫同学到家里来吃饭啊？你是说送暖吧？不是还有一个叫巴拉的吗？对，我们寝室也就我、宋暖、巴拉3个人了。巴拉，你不知道，昨天晚上你要是早一点回来，就你那个功夫，绝对把他给打到五指山下面去了，气死我了。听说你也没吃亏啊？那当然了，我是谁？哎，高温最近怎么变化这么大？不知道。巴拉，好啦，你过来一下，帮阿姨点忙。哦，来了，阿姨。就你干嘛？不懂。阿姨，需要帮什么忙吗？你有事找我呀？你找他干嘛呀？你帮妈妈去那个买瓶酱油。哦，巴拉，过来，你帮我和点蒜。好。哦，好。巴拉，你现在在我们公司那个人事部门实习啊？嗯，对啊。忙不啦？还好。阿姨就特别好奇，那你们实习生去了以后都做些什么呢？哦，王总交代什么，我们就做什么。哎，会不会那个有些事情他们不好意思做，完了让你们实习生做啊？差不多吧，实习生嘛，脏活累活全都归我们。阿姨告诉你啊，他们特别坏。
真的。那他们把那些孩子用尽了，然后一回头，又不把人家留在风华，白拿人家当枪使。阿姨说的话你明白吗？不太明白，阿姨。我发现你真的是一个实心眼的孩子。好吧，好吧，那个阿姨跟你明说了啊，他们到最后不一定会把你留在风华，所以呢，你做什么事情你自己要动动脑筋的，要给自己留条后路的，你知不知道啊？阿姨，饭包好了。等等，